定攻受，直接进攻。你们打！后面。
感觉应该他们刚刚撞在一起了。我觉得应该有拉到，应该是没有吧？这样还有吗？要站好，不要进攻犯规哦。你看2步而已，拿到球要抱住啊，不要失误哦。球抱，球抱。哎。换掉，换掉。我们当时进来就是踢。球，随时走。